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дорогие ребята! Меня зовут Яна. С сегодняшнего дня будем вместе изучать прекрасный русский язык. 大家好，欢迎来到沪江俄语课堂，我是主讲人 Яна。Привет всем, как дела? 又到了沪江俄语 A1 课堂，从今天开始，我们要进入第十大课的学习了。Урок десять。这一课的接满是 дом， 住房。дом 这个词我们太熟悉了，很早以前就学过。它强调的是一栋房子。诶，难道说俄罗斯人家家户户都有自己的一栋房子吗？当然不是了，这里说的 дом 只是在说城市里的这一栋栋的公寓楼。在上个世纪60年代的时候啊，苏联人民的居住空间还是比较狭小的。当时的住宿呢，有一点类似我们的筒子楼，就是一层楼会有很多户人家，有公用的这个洗漱的空间，还有厨房。当然了，这样肯定还是不太方便的，所以呢，每家每户都希望能够拥有自己的一套公寓。公寓我们说叫 квартира。相比之下，住在农村的人们就要宽敞很多了，他们都住在自家修建的房子里面，有房还有田，真是惬意的不得了哈。现在生活在城市当中的俄罗斯人呢，大多数都会有一套公寓，不管是租的还是买的，反正自己是有一套独立的住房的。当然了，大城市的房价也是堪比我们的北上广，莫斯科的房价则是真的让人唏嘘不已哈。如果有兴趣租房的话，大家会发现俄罗斯无论是宾馆的装修还是出租房的配置，都会让人有一种性价比略低的感觉。当然呢，如果足够幸运的话，也会碰到一些现代风格的公寓，那你就赶紧偷着乐吧。虽然说城市里的居住条件差异是比较明显的，但是俄罗斯人有一个非常让我们羡慕的地方，那就是他们的别墅 Dacha。说起别墅，我们都会觉得那肯定是富豪才能有的东西，才能住在 Dacha 里面。然而在俄罗斯呢，很多人在郊区都会有一栋自己的 Dacha， 不管是周末还是逢年过节的时候，要么就是夏天度假的时候，去别墅度假已经成为了他们生活的重要的一部分。近年来呢，在大城市的郊区还有一种像农舍一样的房子，这个可不是我们以为的那个农舍，它叫 cottage， 它是宽敞而崭新的独栋小楼，这里才是我们最理想的居住环境。哎呀，说了这么多房子啊，当然我们不是随便在这儿聊聊的，毕竟呢，我们要了解一个国家的语言、社会文化，还是需要从最基本的人们的这种衣食住行开始。如果大家到了俄罗斯需要租房子，或者是我们去别人家做客，那就更需要了解一些跟房子相关的语言知识了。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第十课大标题下面的这个插图，很明显啊，这是一套房子里面不同的房间。我们从上往下，从左往右来看，第一幅图，这里面有马桶、浴缸，很显然这是一个浴室加卫生间，不过我们通常可以直接管它叫 ванная。ванная， 这里可以洗澡，洗澡我们说 принимать душ， 表示的是洗淋浴 принимать душ。 那么旁边的马桶要怎么表达呢？ унитаз。унитаз。 卫生纸我们可以说 туалетная бумага。 бумага 它是纸的意思， туалетная 表示是在卫生间用的，所以放在一起就可以表示卫生纸， туалетная бумага。 再来看中间这幅图，这里有沙发，有电视，很显然它是一个客厅， гостиная。гостиная， 这里是接待客人的屋子啊，自然它就和 гост 有关系。沙发怎么表示呢？ диван，
这个听起来特别像汉语里面的几万啊，不过大家一定要把这个浊辅音发标准了，是 zi wan， 不然呀，要说成几万就变成了塑料俄语，这个塑料俄语味又飘起来了，千万不要这样。好了，再来往后看旁边的这个电视机 televisor， 大家都非常熟悉了，我们就再不多说了。茶几怎么说呀？茶几它也是一个桌子，所以我们还是要用 stolik。放在客厅放在沙发旁边的这个小桌子我们就要叫 stolik v gostinuyu， stolik v gostinuyu。 好了，再来往右看，这是一个厨房 kuhnya， 里面有一个重要的地方是灶台 plita。 这种炉灶和烤箱一体的这种灶台在俄罗斯和其他的这种俄语国家都是非常常见的，一般在这种 plita 上面有四个火炉，火力和这个炉盘的大小都不一样啊，可以满足不同的需要。那么有烧天然气的炉灶就叫 gazovy plita， gazovy plita。 还有一种是电炉灶 electrichsky plita， electrichsky plita。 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炉台上面有一个烧水壶，餐桌上面呢还有一个茶壶，这两样都叫 chainik。 我们通常用的插电的这种烧水壶呢也可以叫 chainik， chainik。 在一些历史比较悠久的俄罗斯房间里面呢，厨房是可以用来当客厅的，因为这种房子里面它没有专门的客厅，所以只能在厨房里面会客了。好，我们来看第二排的图片，还是从左边开始。这里显然是一个通道过道，就是一进入户门的地方，这个地方叫做 prikhozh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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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玄关、过厅、门厅都可以。后面这两幅图里面都有床，那肯定是卧室了， spalnya，Spanya，Spanya 这个词呢就要跟睡觉有关系了，所以它和 spat 长得还是挺像的啊。中间这幅图是一个孩子的房间，里面有书桌 ，bismillah stool，bismillah stool， 还有台灯 ，nastolnaya lampa，nastolnaya lampa。 床旁边是一个篮球。Basketball， basketball。 单人床 одна спальная кровать， кровать 它是床的意思，这是一个阴性名词，大家要记住了。旁边这幅图里面是双人床，所以叫 двух спальная кровать。 在这个床头有一个梳妆台叫 туалетный столик。哎，大家要想了， туалетный 不是厕所的吗？其实啊，这个词不光有卫生间的厕所的意思，它还有梳妆盥洗的意思。所以呢，大家看到这个 туалетный 可千万不要想的是卫生间的桌子啊，这是梳妆台的意思。刚才我们分别认识了几个房间和它们相关的俄语表达，那么现在我们就来看看一个完整的房间示意图。把书翻到172页，这里有一个非常非常简易的房间平面图啊，每一个区域都会有相应的编号。我们从左上角的位置来看，这里是厨房 kuhnya， 厨房下面的这个房间可以当卧室也可以当客厅，所以在书上写了 gostinaya ili spalnya numer 2。 我们再来往右看6号 numer 6，它指的是 prikhozhaya， 就是我们的门厅。门厅正对着的是浴室和卫生间 ，vannaya i toilet。我们看到这里的 vannaya 和 toilet 两个房间是分开的，这种房间这种布局呢也是非常常见的。那么这里的 numer 4它指的就是主卧 spalnya， 这个卧室呢带有一个阳台 balkon。阳台这个词我们在第九课当中其实见过很多次了，剧院里面的楼座就叫 balkon。 那么这个房子它就是一个两居室
Двухкомнатная квартира. Двухкомнатная квартира. 那如果是三居室呢？我们就可以说 трехкомнатная квартира. Трехкомнатная квартира. 看完了各种房间，又到了讲故事的时候了。在这个故事当中啊，又出现了一个新朋友 Тамара， 她是 Людмила 的好朋友，这是 Людмила 的 подруга， 我们在上节课也见过了。看看这些好闺蜜之间都会聊一些什么话题吧。我们一起来看 диалог. Спасибо за обед. А уже поздно? 5 часов. Ну, мне пора. Нет, давайте пить чай. С молоком или с лимоном? Ладно, с молоком, пожалуйста. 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小对话是什么意思。Спасибо за обед. 谢谢你请我吃午饭。А уже поздно? 已经不早了吧。5 часов, 五点钟。Ну, мне пора. 啊，那我该走了。Нет, давай пить чай. 别走啦，再喝会儿茶嘛。С молоком или с лимоном? 要加柠檬还是加牛奶呢？ Ладно, с молоком, пожалуйста. 好吧，那就加牛奶。不知道这顿大餐到底是几点开始吃的啊，但一顿饭吃到了五点钟，确实是不早了。再过会儿都该吃晚饭了。这里的 Людмила 说谢谢请我吃大餐，用了一个 спасибо за что， за 加第四格表示想要感谢的原因，这个是我们之前见过的内容，大家应该还记得吧。 мне пора， 这也是我们学过的 мне пора уйти， 我该走了。 пора 表示该到什么时候了，这里的主体要用到第三格，谁该做某事，动词要用不定式。当然了，口语当中只要说 мне пора 或者是 нам пора 就指的是我该走了或者是我们该走了。С молоком или с лимоном， 加牛奶还是加柠檬呢？这是一个 с 加第五格的形式，我们在学习时间表达法的时候其实见到过 с половиной четвертью。那么到底第五格又是个什么东西啊？第五格 творительный падеж， 它又叫工具格。大家先不用知道这个工具格到底是什么，我们先来看看名词单数第五格是怎么构成的。阳性和中性名词单数第五格的词尾是 om 和 yom， 阴性名词以 a 呀结尾的单数名词第五格词尾是 oi ye， 以软音符号结尾的单数第五格词尾要加 yu。我们来看几个例子就明白了。首先来看阳性和中性。Завод 变成 заводом， 词尾加 om。Врач 词尾要加 om， 变成 врачом。Музей 词尾要变成 музеем。Учитель 变成 учителем。Словарь 变成 словарем。Слово 变成 словом， море 要变成 морем， здание 变成 зданием。 好了，接下来看看阴性的变化。 газета 啊结尾要变成 газетой， 我以结尾。 студентка 要变成 студенткой， 同样也是我以结尾。 песня 变成 песней，也是 ye 结尾，注意这里是 ya 变成 ye。 семья 变成 семьёй， 注意这是一个特殊的 ya 变成 yoy。 аудитория 变成 аудитории。 тетрадь， 注意这里是软音符号结尾的阴性名词，要变成 тетрадью。 当然了，这些都是正常的变化，总归还是有一些不正常的。我们还是说它是一些特殊变化吧，它们依然和 r sh s ch sh 有关。在构成第五格的时候，如果词尾带有重音，那么就要加上 om 或者是 oi， 如果不带重音，那么就要写成 im 或者是 ye。 比如说 nosh 变成 nazhom， adets 变成啊错，注意啊，这里的耶要脱落。
врач 变成 врачом, плащ 变成 плащом, 后面 муж 变成 мужем, 重音不在后面, месяц 变成 месяцем, Петрович 变成 Петровичем, товарищ 变成 товарищем, 还有几个特殊的在每次变革的时候都要拿出来单独记忆，比如说 мать 变成 матерью, дочь 变成 дочерью, имя 变成 именем, время 要变成 временем。 我特意把这个词尾强调了一下，就是要大家格外小心。好了，我们再来重复一遍刚才所有的规律啊。阳性中性词尾是 um, yim 或者是 yum, 阴性以 aya 结尾的时候词尾是 oi, ye 或者是 yoi, 以软音符号结尾的词尾要加 yu。 复习完这几条简单的规则之后，有了刚才的例子，接下来我们还是要实践一下，熟悉一下名词单数第五个的变化。 director 变成директором, школьник 变成 школьником, 加 ом, программист 变成 программистом, помидор 变成 помидором, номер 变成 номером, троллейбус 变成 троллейбусом, мобильник 变成 мобильником,ом结尾， роман 变成 романом, разговор 变成 разговором, подарок 变成 подарком, универмаг 变成 универмагом, огурец 变成 огурцом, продавец 变成 продавцом, этаж 变成 этажом, 这里要注意了，所有的重音都在后面，所以还有日后面要加上 um。 Москвич 变成 москвичом, карандаш 变成 карандашом, чай 变成 чаем, спектакль 变成 спектаклем, письмо письмом, дерево деревом, рождение 变成 рождением,занятие 变成 занятием, птица 变成 птицей, правда 要变成 правдой, 注意 ой 要弱化, физика 变成 физикой, программа 变成 программой, картина 变成 картиной, книга 变成 книгой, школьница变成 школьницей, 注意重音在前面，所以是 сей, идея 变成 идеей, 注意啊，这里有两个 е, 不要漏掉了。下一个新 я 刚才刚刚说过 新 ёй, жизнь 阴性的软音符号结尾的名词要直接加上 ю, мать 特殊变化 матерью, дочь 也是特殊变化 дочерью, время变成 временем。 说了这么多单词的第五个变化呀，希望大家已经明白第五个是如何构成的了。接下来问题又来了，第五个到底是干什么的呢？又回到了刚才的问题，什么叫工具格呀？刚才已经说过了，第五个叫工具格，所以来首先看一下它的工具的意义。第一个，第五格可以表示行为的工具，比如说用钢笔写字 писать ручкой, 这里是没有带前置词的第五格，表示用某种工具做什么。第二种意思呢，就是有一些动词它要求第五格来做补语，比如说 заниматься 和 интересоваться 这两个词。 спортом надо заниматься каждый день,体育锻炼每天都要进行。 детства я интересуюсь историей, 从小我就对历史感兴趣。
还有一些是前置词要求的，比如说我们见过的 spolovine, četvrtu, 还有刚才对话当中的 čaj s molokom, s limonom, 这里这个是带有什么的意思。除此之外呢，它还有和什么一起的意思，比如说 na rynku my vstretilis prepodavatelem Ivanom, 在市场上我们碰到了王老师 s ним случилась беда, 他遇到了一件倒霉事儿。У него плохо с сердцем, 他心脏不太好，注意这种表达 плохо с сердцем。 第四种形式就是 с 和一些名词五格连用的时候啊，它用作状语说明动词，比如说 с удовольствием, 很高兴 с интересом, 饶有兴致的有兴趣的。我们要注意一点， с 和一些以辅音连缀开头的词在连用的时候要用 со, 比如说Со студентом, 注意这里需要连读 со студентом, со своим отцом, со всей группой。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词组是什么意思呢？ Мы с другом, 我们和朋友，朋友和我们，都不是。Мы с другом, 它表达的是我和朋友的意思，所以相应的 Мы с мамой 表示的是我和妈妈。Мы с братом, 我和哥哥。大家要记得啊，看到这种结构的时候不要把 мы 当成我们。另外呢， с 和浊辅音开头的单词连读的时候要浊化，比如说 мы с другом, мы с братом, мы с дедушкой。现在我们来做一个问答练习，用括号里的词来回答问题。这里需要大家做到两点，第一个尽你所能快速反应，第二个大声说出你的答案。先来看一个例子， Вы интересуетесь физикой? 括号里面给出的是 химия， 我们要做一个否定的回答，然后来说明自己到底喜欢什么。 Нет, я интересуюсь химией。 好了，这就是做否定回答用括号里的词重新来说出一个句子。现在我们来看第一题， Вы интересуетесь историей? 括号里给出的 литература，这里 literatura 变成第五格是 literatura， 所以他的回答是 нет, я интересуюсь literatura。 再来看第二个问题， Вы интересуетесь математикой? геология， геология 变成第五格是 геология， 所以回答是 нет, Вы интересуетесь геология。 来看第三题， она интересуется музыкой？括号里给出了 Kineskustva, 电影艺术。Kineskustva 变成第五格是 Kineskustva。回答 Нет, она интересуется Kineskustva。再来往下看第四个， Мальчики интересуются театром。孩子们喜欢看戏吗？括号里给出了 Sport。Sport 变成第五格是 Sportом。所以是 Нет, они интересуются Sportом。这里我们注意啊，在回答问题的时候可以把主语用人称代词来替换掉，所以刚才我们并没有说 мальчики интересуются, 而是用了 они。 再来看第五个， они интересуются волейболом, 他们喜欢排球吗？括号里面给出了 basketball。 basketball 变成第五个是 basketballом, 所以这句话要怎么回答？ нет,Они интересуются баскетболом. 刚才我们看到了 с молоком, с лимоном. 如果是点餐的时候你点了茶水，那么服务员就会问 с молоком, с лимоном, с сахаром. 如果点了咖啡呢，同样也会问 с сахаром, с молоком. 是要加牛奶还是加糖呢？除了这些，其实还会有很多类似的表达，我们来看几个例子。 Он ест мясо с рисом.他吃的是米饭配肉。Девушки любят рыбу с картошкой。姑娘们喜欢鱼配着土豆。Я обычно ем рис с курицей。我通常会吃米饭配鸡肉。Дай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капусту с яйцом。请给我一份白菜加鸡蛋。На первое я взял суп с мясом。第一道菜我点了肉汤。Суп с мясом。带有肉的汤，那就是肉汤了。现在大家感受到这个丝的意义了吗？
这是它其中的一种用法。那么另一个斯就表示和谁在一起。我们来看几个例子。Я хожу в кино с сестрой и матерью. 我和妹妹还有妈妈一起去看电影。Я играю в шахматы с Игорем. 我和伊格里下象棋。这里我们要注意啊，伊格里是一开头的，和斯连读的时候要发 э 的音。С Игорем. Я говорила по телефону с врачом. 我和医生通过电话。С врачом.我和医生通过电话。这里再次提醒大家 ，врач 变成第五格的时候，重音在词尾，所以要加上 он， 变成 врачом。Я пишу упражнение карандашом。我用铅笔做练习题。Наташа умывается холодной водой。Наташа 用冷水洗漱。Что случилось с Сашей？ Саша 怎么了？Кажется, у него проблема с машиной. 好像是他的车出问题了。Проблема с машиной. 车出问题了。Проблема с зубами. 牙齿有问题。Проблема с сердцем. 心脏有问题。现在大家对第五格是不是有更多的感受了呢？好啦，现在做一个 test， 检查一下今天的学习效果啦。下面我们就来做一个小测试吧。今天我们一起在这个名词单数第五格的世界里面沉浸了太久了，当然这些知识如果要想真正融会贯通，还是需要通过自己的努力来慢慢渗透啊，所以大家还是要继续加油。那今天的内容就是这么多，我们下次课再见。